主内兄弟姊妹平安。感谢主，因在因在咱经过一礼拜的生活，伫这个圣日，咱过来到主的面前，而且要来敬拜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天平咱的上帝。咱只是要来向我来学乐主，一切学乐。 时常大声唱歌，高举伊的名，荣耀归荣耀。我一个。 你是我主，我的愿望是我一生照办的快乐。咱用你所你明白。是我主，我的愿望是我一生照办的快乐。我的用你切切不丢来做。 一生的追求，你是我的主，你是我的王，你是我关爱甲敬拜。我的心脚步，要互你欢喜，我相信你为了敬拜。 我只有仰望你，你是我主，我的愿望是我一生照我把快乐。我要用你切切困求来做我一生的拯救。你是我。
华，我的心仰望你，求你将你的道路来指示我，用你的真理来引导我，因你是阮的仰望，是阮一生的快乐，是阮一生的拯救。咱这是来吟诗，咱来献归圣诗190首，圣诗190首。咱先将3个歌词咱来读一摆我听耶稣声音，令蒙亮世界，你若突破来到我面前，我永平安。我听你讲，心灵欢喜，随时求你随意，心灵平安快乐天地，永享耶稣圣名。我听耶稣问声音。我听这段是我，现在人别听来临，心灵他必定我。我听你讲就是美丽，我听看你灵，不知所法就是大会，一路当好人心。我听耶稣的声有讲，我是世间的光，信我的人拢一那你当年我听你讲耶我心里，耶稣真光因我变化，叫我听到一世。咱第一站咱第3站咱做一解读。我听耶稣的声讲言，你我听之世间。主耶稣，阮感谢你，因你用你的宝血来救赎了阮，互阮得称做义。你的宝血是永生的泉源，会洁净阮一切污秽甲垃圾。求你看顾阮，互阮留意静听你的真道，也帮助阮，互阮常常对你恩典生命泉源的内面得到丰盛的回来。引带阮，来保守阮，免受这邪恶的世界来逼害阮，守住你爱阮该守的道，道德善果，叫你的名得到荣耀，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